我是小卷儿。离开北京3个多月的时间，听说开了不少的好店。那今儿我们就先来打卡稻香村的0号店，走着。枣花酥应该是最爱了吧？要一个那个眉毛肉饺，然后一个鲜肉月饼，一个云腿月饼，一份牛舌饼小的，百花酥要山楂的一个，然后一个枣泥的，再要一个梅公饼，紫薯和芝士的2个蛋黄酥，然后再来一个文玩核桃。今日消费63.5块，谢谢。行，咱今儿买完了，找个地儿尝尝去，走。猜猜我们现在在哪里？我们来到了北海公园。这不是之前在西安待了很长一段时间吗？那划船这件事儿也要一起补上啊，好不好？切入正题啊，我们一共买了10款点心，还有1杯奶茶。那就从长相最有特色的这个眉毛肉饺开始，是不是很像我的眉毛？哦，它这个好润啊，能看到里面真的是有肉哎，我感觉像是把鲜肉月饼放到了蛋黄酥的这个皮儿里的感觉，但是它这个油酥这个还是挺不错的。如果肉馅调味再重口一点就更好。这个眉毛肉饺我们买的时候是正好刚出炉的，但是拿过来稍微有一点点凉了，可能会有点一层口感。你们趁热吃啊！你们月饼都吃的什么馅儿啊？过节我还蛮喜欢吃鲜肉月饼的，它这个肉团实在是太瓷实了，这个不错。它这个肉馅调味有一点点像广式香肠的味道，就是偏甜口一点。你们能从画面上看到它这个肉馅其实特别的紧实，就是跟上海的月饼比起来，它皮儿确实是偏厚吧。我觉得皮儿薄一些会更精彩。接下来让我们请出月饼2号选手，来自云南的朋友。这个明显比刚才鲜肉里面大了不止1号了，沉甸甸的，你们感受一下。哦，它这个里面能看到云腿也蛮多的，这玩意儿真得趁热吃。它这个云腿的里面加的量特别的足，咬下去糖的话有一点点颗粒感，吃起来整体混合的味道很好吃。只不过我觉得稍微有那么一点点腻，这比我们以往买的牛舌饼小了1半吧，差不多。馅儿看着是差不多。哦，这个椒盐味好明显啊！它这个味道我觉得跟一般店里的牛舌饼还是有差别的。首先，它这个馅儿的颜色它更偏棕褐色，吃起来少了一点那种椒麻的味道，但是香料味会更重一点，感觉还是原来那种老式的牛舌饼更好吃一点。经典的选手啊，枣泥儿的这个枣花酥，明显的变薄了不老少。这个枣泥好软和啊！看，不得不说，这个枣花酥确实是做的比老款更精致了一些，然后枣泥的甜度要低一点。同时它酥皮的话，原来是那种花边会偏厚实，然后中间偏薄，这个的话就更均匀了，这真的是童年的味道。这个是山楂的味道，这个山楂馅掰起来的感觉更干冷一点。它这个山楂味不是很重，但是酸酸甜甜的，还挺开胃。是好吃的，但是是不是现烤的都是这种偏酥和硬？我觉得少点绵软的感觉。接下来是 C 位选手梅公饼，就乍一看它的外观有点像雪花酥啊，里面是玫瑰馅，能看到有这个玫瑰花瓣。我觉得这个整体是很好吃的，中间有这种绵绵沙沙的感觉，然后玫瑰的味道是蛮突出的。整体来说，和刚才几个对比来说，它是偏甜一点点的，但是很好接受。来，有请我们的文玩核桃出场。有一说一，做的很不错。它的这个馅儿，你看到吗？明显就是应该加了不少冬瓜霜。你们脑补一下那个《徐福记》的凤梨酥啊、草莓酥啊、若干的那个的内馅儿，我觉得质感非常的像，皮儿甜，馅儿绵，还没有什么枣味儿。接下来芝士蛋黄酥系列，还有它的这个麻薯已经烤爆出来了。这个看上去好吃，蛋黄应该是有在加工过。它的这个豆沙挺有意思，就不光是有这种细软的豆沙，吃在里面还会有一粒一粒的红豆。然后蛋黄的话没有那么的咸，然后能跟这个馅儿融合的很好。麻薯是那种非常拉丝绵软的，所以整体在一起真的还蛮好吃的，略甜一点点，但非常可以接受。这个是紫薯的蛋黄酥，两个长相上很接近。呀，又是软绵绵的选手。看它这个麻薯，蛋黄馅是一样的质地，就是跟红豆差不多。如果你喜欢紫薯的话，就买紫薯的；喜欢红豆的就买红豆的，其他基本很一致。最后来尝尝它的牛舌饼味的奶茶，虽然我不抱太大希望，我不太看好这个味道。搅和搅和。
好了，本期就到这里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记得点赞、评论和转发哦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！快来关注我。就是大家来打卡的话，就是真的把期待降低一点，可能会印象更好。